换山了，哎，换山。第二个山，不是第二个山了，第二趟。在下面遇到一个好心的美女，告诉我们这个山上的蘑菇挺好的，然后她捡了一筐下去了，特别好质量。感谢这个美女。再看这两个大肉蘑，我太感谢这个美女了。这个山上真的很给力。发财了！这个山上的蘑菇，就只要你把两个眼睛瞪得大大的，然后你就绝对的不会。这个山上的蘑菇挺多的，我靠！你看这都干巴了。哎呀妈呀！我们今天上午那第一趟捡的，我都没有信心了。这我现在咔咔的，我又来感觉了，就是这个感觉。你看，它都在这个树叶子底下藏着呢。哎呀，真是心情好啊！就这小肉蘑，这质量嘎地。三兄弟，这个山上的蘑菇是真的好呀，锃亮的，然后还可实诚了，这腿儿也挺好，这样的都没虫子，真是好，立立正正的在这等着我带你回家呀。刚才在上面还捡了好几块，真好。来，准备下山了，没有？哎呦，已经走了1个半山。没捡着蘑菇了，松蘑、肉蘑都没有，应该就是走着又走岔了，就应该消停的在这好好捡。第二趟，一人捡了小半筐，虽然这个第二趟捡的不多，但是肉蘑多。1个半小时，再整一趟。